得明天一早，维修师傅才能上门维修。什么明天？你们是不是对“加急”这两个字有什么误解啊？要是明天我家的水，我我我家都要被水淹了！你快点派人来修一下。水管爆了，你关水阀，你拿手捂干嘛呀？回头金属管再爆了，手不要了。周川老师、嗯，先把衣服穿上。啊。怎么回事、啊？ 突然就回来了，这是我家，我还不能回来了。我还没问你呢，对我们家水管做了什么？可能是因为你突然回来，它就坏了吧？是吗？也有可能是因为我轻轻拍了一下它。轻轻拍了一下？你是哪个热带雨林出来的金刚啊？在这儿伪装成猴子祸害我家？哎，你不是说你还有七八天才会回来吗？ 这就是你穿着睡衣在我家满世界跑，把我们家浴室变成水帘洞的原因啊！你都看到了，我又不瞎。别捂了一会儿，把自己给捂死了。懂不懂礼貌啊？跟别人说话要看着别人的眼睛。反正我看都看了，你捂死自己吧。你这人看就看了，凭什么这么理直气壮的？你敢穿，我为什么不敢看、啊？ 哎，我回房间睡了。哎，如果有人找我的话，就说我不在，不知道去哪儿了。特别是我爸跟江雨辰。等等等等等，你还没说呢，你为什么会突然回来？是因为和家里人吵架了，还是和江老师吵架了？房客守则三十条。行行行,行，不问了。 脚趾头的经验，你爹的心情肯定不好。喂，喂，江老师，怎么这个时候给我打电话？江老师，我想问一下，周川老师是发生了什么事情吗？刚才他突然回来，心情很不好的样子。 他下午好像和家里人吵架了，原本约了晚上一起吃饭，他也没来。和我想的一样。不过你怎么知道他回来了？呃，聊天软件里不是有定位功能吗？刚才我们在聊事的时候，我们俩之间的距离一下子缩短了几十公里。哦，还有这种功能吗？对呀、啊。那个，嗯、呃，天色已经不早了，你先休息吧，我就不打扰你了。 再见。早餐在桌上，微波炉热两分钟再吃。 是来向我道歉的吗？可惜现在已经晚了。我刚去了一趟法务部，这是他们拟好的解约协议。如果你对圆月社真的这么不满，我们同意解约。不过稿件不退，使用权归我们，还得向你追缴两倍的罚金。是你们故意刁难在先，居然还有脸罚我？是谁一直拒绝沟通，不按照合同办事？你自己心里清楚。 要不要我把聊天记录给你翻出来，再回忆一遍？我之前一直不追究，是因为我们圆圆社是大社，犯不着因为这些鸡毛蒜皮的破事就下场跟一些不知天高地厚的画手撕来撕去，影响我们圆圆社和周传老师的声誉。你骂谁呢？但现在就不同了。 你到处诉苦，拿着画稿在各种画手群里四处攻击我，难道忘了合约里的保密条款？单凭这一点，我就可以名正言顺的和你解约。你们现在这么做，以后不会有画手愿意和你们合作。这个就不烦您费心了。我们夏老师已经请了著名的书法家来给周川老师的书题词，用书法做封面，亏你们想得出来。 这是我们月光的官博，才过了多久，转发就已经破万了。下面的读者一片欢呼，说这次昼川与圆月社的合作是一场新锐与传统的跨界。在这种情况下解约，对我们来说丝毫没有影响，但对你可就不一样喽。过不了多久，大家就都会说我们圆月社和你解约，是因为你的画作不过尔尔。说吧，你想怎么样？ 第二种方案，不退稿，之前的事我们都可以既往不咎，但你得签一个补充协议，答应你的画稿只用在海报或者内封，只做内页。你自己好好想想吧，我还有事，就先走了。有一句真心话，我一直想对你说，你的能力的确很出众。 但才怪！我年少无知，还真的喜欢过你。啊，顾总监，是我。顾总监，怎么办呀？你得帮帮我。 你这事儿闹得有点大呀，顾总监，我这不也是因为你这边才拖的稿啊？我只是跟你要求优先云飞的封面，你完成不了自己揽下的活反过来怪我了？你毁了对我没有什么好处，我有个办法让大家都有台阶下。我听你的。 天哪，周成老师该不会想不开了吧？里面的大兄弟，你还活着吗？老师，老师啊，你晚餐想吃什么？不吃。 晚餐帮你放在餐桌上了，你出来记得吃哦。老师，剪的封面我也搞定了，你就不用担心了。 下去了。喂，干呀你在搞什么鬼啊？你把它打开，隔着门我听不清。 我说你在喂、啊，还不起来？男女授受,受不亲，你这什么意思啊？说好的二十一世纪最后一个美男子呢？你这山顶洞人的造型是怎么回事、啊？ 出去、啊！老师，你还打算自闭几天呢？网上的短文也不更新，读者们都以为你失踪了。你知不知道这样很让人担心的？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情，非要自己一个人憋着？你的脸怎么这么大呀、啊？对对对对对，我知道。 在你家白白蹭吃蹭住，还因为做书的事情各种烦你，是脸很大。但，嗯，我们毕竟在同一屋檐下，不能算是朋友，也算是比点头之交更熟悉一些吧。嗯，就算你嫌我多管闲事，我也要问你去老家到底发生了什么、啊。哪来那么多的感慨啊？我就问了一句，你脸怎么这么大？脸型轮廓上的大。 呢？卖什么蠢呢、啊？能不能出去了？我没事儿，我就是想休息两天。什么工作没有年假？写文老休息十天半个月的，不过分吧？你这哪是休息啊？你分明是修仙！作为你的编辑，我不能眼睁睁的就看着你这样飞身。我不需要编辑来管我、啊。 要不这样吧，待会儿我们出去吃，我请客。我知道附近有一家特别好吃的牛肉砂锅，走走走走走,走。出去吃？房客守则第七条，禁止以外带事物以次称号。还有，刚才你违反了第八条，禁止借同一屋檐下的便利对房东做出超越房东与房客关系的不良行。停。 第四条爱戴房东第五条我先出去啦半个小时你不出来我就让二狗拆了这个家好、嗯、想藏起来像犯错的小孩心跳忽然多了一拍 出现幻觉了，已经半个小时了，你再不出来我就放二狗啦。你闭嘴！早上好、啊。你书写好了？你怎么一见到我就提书啊？没写好，赶紧回家写去。不要，锻炼才能更好的写作。 是在你家附近锻炼，别到这儿来。这儿的空气好，视野好,好，跑起来更有劲儿。云飞，我不是十七八岁的小姑娘，你心里面在想什么，我非常清楚。我把话和你说明白吧，我们不可能。怎么就不可能、啊？你在我心里就是十七八岁小姑娘。我哪儿不好、啊？我不和作者谈恋爱。你是不和作者谈恋爱，还是不和我谈恋爱？ 我听说了，你之前和江雨辰老师在一起过，是是吧？你从哪儿听来的？问谁去？那撇开这事儿不谈，如果我现在就是喜欢你，就是想追你，就是想和你谈恋爱的，我头疼。 和家里人吵架啦？江雨辰说的，他嘴巴欠风。没有没有，他什么都没说，是我自己猜的。你刚才问我，是没有童年还是铁石心肠，一点都不怀念学生时候？我真的不怀念。怎么可能？像周川老师这样的人，长得好看，又有才华，还那么会写文章，又是名牌大学毕业的。 你的学生时代，应该是你最辉煌的时刻才对啊！我给你讲个朋友的故事吧。爸，水光你看没啊？这些，都是你写的啊？应该有二十多万字了吧？呃，字数我们没数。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写的？从。 高一开始吧，反正我一有空就写。怎么样，啊这稿子？我现在终于知道，高中这三年你学习成绩为什么总是上不去的原因了。你把时间和精力都浪费在了写这种毫无意义的东西上。这种东西？那你写的那叫什么东西、啊？你这是什么态度？人贵在有自知之明。你连续被十几家出版社退稿，不是没有原因的。 你这些稿子，我看了一半就看不下去了，不知所云。你告诉我，你到底想要说些什么？你的小说里有真实的生活吗？有任何社会意义吗？有你自己的思考吗？通通没有，有的只是自以为是的俏皮话。 和青春期情绪的发泄，像这种只供娱乐消遣的肤浅小说，永远不能称其为文学。等你高考结束后，我可以教你一些正确的文学创作方法。我不啊，你什么意思、啊？你写的东西有什么意义、啊？不过就是把你自己的价值观强加在别人身上。 我说你这些东西没有意义，那算是客气的。要是往重了说，你写的这些东西就是垃圾，是浪费纸张。